据说中国瓦尔加24年春节期间燃放烟花的总量比大毛二毛打了3年仗用的火药量都大，有那么离谱吗？你看不起谁呢？这还是我们有许多地方禁止燃放烟花爆竹的情况下，要不然就不只是多，而是几倍、几十倍的多。这个事儿我们可以证实，早在2014年春节的时候，我们就做过调查，中国瓦尔加春节期间燃放烟花的总量就已经超越整个二战期间火药量的总和了。这个事儿我多少是有点不信。不就是一个春节吗？我们也过春节，烟花我们也放啊，我们都不敢说放烟花的总量超越了二战期间火药量的总和。我们是发达国家，中国瓦尔只是发展中国家。你屁大点个地方都没有人中国瓦尔抠掉的痔疮大呢，还总愿意跟人家中国瓦尔比。人家多少人，你们多少人？人家多大地盘，你们多大地盘？你心里没点数吗？我们总人口5000多万，我们国土面积10万多平方公里。难道我们小吗？那确实没多大呀，顶天了也就嫩大。要是跑得快点啊，放个屁味儿都没等散呢，都能出趟国。但是我举报中国瓦尔加污染空气，每年过年的时候，我们家的空气都不太好，都是火药味儿，就是中国瓦尔加放烟花的缘故。嫌我们放的少了？不用感谢我啊，回头把费用交下就行，就当是我们替你们消毒了。你们现在毒性太大，你们用火药污染了我们家的空气，还想管我们收费？你还讲不讲理啊？那咱们就得说道了，我们发明了火药，并且用火药制造了美丽，你们拿着火药都干了啥？发动战争，掠夺他人财富，制造的是伤害。说到底呀，还是你们的危害最大。这都哪儿跟哪儿啊？不是说烟花呢吗？这咋又扯到战争上去了？这个事儿就怨韩国网友，是他们先开始的，他们总是聊聊天就愿意跑题儿。这个事儿与我不发生关系，是中国网友还有日本网友先开始的。这个事儿我可以肯定，不是韩国网友跑题儿的，是俄罗斯网友。他说韩国网友啊就嫩大，那俄罗斯网友也没说错呀，棒棒可不就嫩大吗？所以我认为啊，这都不算跑题儿。说烟花就烟花的，跟人家棒棒嫩不嫩大的有啥关系啊？那咋的啊？让烟花给崩没的啊？这个锅我们可不背啊。那只能说呀，他基因不太好。